这个赵海洋虽然动用网友的力量找到了武清，但现在全国网友都在看他的表现。一旦武清在他眼皮子底下出了事儿，那赵海洋麻烦可就大了。一旦赵海洋受了处分，婷婷的那个案子不也就没人注意了？你太小看赵海洋了。 他可没那么好对付，还有那个方程，我得让他们一个钩一个钩的都咬住，把所有的钩都吞到肚子里，这样拉线的时候才能连肠子带胃一块儿都拽住，永绝后患。还不是时候。 方副局，哎，大夫，怎么样，赵局？给。不是您直接跟我说就完了吗？您大夫这字儿我也看不懂啊。您，我没想到方副局你还挺幽默。赵副局长没什么大事儿，轻微烧伤，左手臂脱臼，他应该一会儿就出来了。哦，但是很奇怪啊，他非得把自己弄得挺严重的。什么意思？哎，不是，这什么情况？这胳膊伤成这样了还叫没事儿？ 别管，我有用。哎，你们，你还没跟方叔叔自我介绍呢。什么方叔叔？你再把人家给叫老了。不是，什么情况呢？我们刚入警那年，东关绑架案，那个小女孩就是她。长这么大了，那你是得管我叫叔叔。还没男朋友吧？你方叔叔那儿啊，才俊多，让他给你介绍一下。别闹了，赵，我那儿都是女警。 那你们先聊，我去忙了。好，方程刚走。 你没看见？啊？他不是受伤了吗？受伤的是我，你问他干嘛呀？哦，原来你这么急急忙忙跑来医院，是以为他受伤了？受伤的是您啊！哎，我说曹慧同志，你能不能有点同情心啊？我都伤成这样站在你面前了，你连问都不问。您。 今天这造型不错啊。那是，我特意为武清准备的。赵海洋毕竟把人救下来了，你这个时候提免职是不是不太合适啊？有什么不合适的？我主张立刻免职，这种处理问题的思维完全不适合在领导岗位上工作。 现在全国都知道咱们东周出了大事，蒋书记在省领导面前头都抬不起来。他赵海洋这点大局意识都没有，还当什么公安局副局长？这件事情事发突然，如果没有赵海洋动用网络力量，说不定这个武清早就死了，比现在还要严重。如果没有赵海洋在那里瞎掺和，武清跳楼最多就是一个业主与开发商之间的矛盾，现在倒好，变成社会矛盾了。你说这个赵海洋该不该留？ 吴主任，这个事情咱们等蒋书记他们开完会回来，开常委会的时候再决定。咱们可以先让赵海洋
停职反省，先写个检查应对一下舆论。现在问题已经很严重了。虽然这件事情是刑侦立案侦查，但是说到底呢，也是质检部门和第三方检测部门都有责任，不能让警方一家负责，尤其不能让救人的赵海洋同志来自己担责。老罗，你就别护犊子了，难不成你来担这个责任吗？我实话告诉你，老罗，我已经向蒋书记做了汇报，他已经同意召开常委会讨论赵海洋的任免问题了。这个人认识吗？不认识。这个人叫石破天，是装修材料库的库管。他说是你让他往装修材料里面注射甲醛的。放屁！血口喷人呢。那是谁告诉你博众集团建材甲醛超标的？我老婆孩子都死了，我就不能怀疑他们吗？这照片哪来的？别人给我的。谁发给你的？不认识。是这个号码吗？是。拨打的号码是空号。哇，是个空号，你这是让人当枪使了呀？你看张照片就能做出那样的事情？我告诉你啊，你最好把你知道的事情全告诉我们，要不然别说你老婆的案子破不了，我们赵武局受伤的事儿你也得兜着。我真的不知道是谁。你不知道是谁，你就……哎，杨凯，哎哎，周武局，你。没事吧？没事。你怎么过来了？我来看看他呀。哎呀，武清啊，我为了救你也伤成这样了，咱们也算是难兄难弟了吧？谁让你救我？要不是你，我跟我老婆孩子团聚了。你要真爱你老婆孩子，就答应我件事儿。什么事儿？给你妻子做尸检。不行。母亲，要查清你妻子的死因，这是唯一的办法。否则，就算你在网上给我和博众集团泼再多的脏水，你没有证据，法院不会替你伸冤的。你就算死也是白死。现在这网上什么都有啊，你看这条啊，说赵海洋妻子原为港口派出所所长，因争抢先进个人，将同事柳泉置于危险之中，导致柳泉牺牲。这不胡说八道吗？不，典型胡说八道。你看啊，我刚才看一个更离谱的，赵海洋，也就是咱赵副局啊，利用手中的职权将妻子安平调入蓝郡派出所，等待舆论平息之后再将其升迁。我这儿也有一条啊，网友把咱们彭浩啊查了个底朝天，说他家里边怎么怎么有钱，又是什么富二代的。你说人家家庭条件好怎么了啊？这分明就是嫉妒嘛。那富二代的多了，对，富二代当警察的更多，那人家就不能为了锻炼锻炼自己，为人民服务啊？就是，我可不是啊，我是被我爸逼着考的。接着说呀，干嘛散了？安姐，那个你可能没看手机，现在这网上都传疯了，说张伯仲为你暗中输送利益。还说张鹏浩来咱们所里是赵副局长给走的后门，我们看了也特别生气。给我输送什么利益了？输送什么利益啊？就是这次给社区老人安装的报警装置。不是你们都闲的是不是啊？多嘴多舌，该干嘛干嘛去。你别多想了，姐啊。师傅，我爸和赵副局受伤了。我来就是想跟你们说这事儿的。我问过了，都没事，啊，放心，你俩回家一趟，去吧。那我先走了啊。哎，什么情况？什么什么情况？不受伤也回家吗？
你不说没事吗？没事归没事，你好歹打个电话问一下呀。那下班回家不就看见了吗？我没那么矫情。你是真傻还是假傻？出了这么大的事儿，你想想上面会怎么处理赵海洋？现在那是最需要你的时候。听人劝，吃饱饭，赶紧回家。那我回来了。嘿，还得让人给搬台阶，还说自己不矫情，哼。秦总，早。你怎么来那么早啊？昨天晚上回来，家里怎么样？我就说了不应该回去，回去也没人，打电话也不接。一晚上没接电话？啊。早上也没回？我早上出门的时候他还没回来呢，出门的时候我也走得急，也没带电话。哎呀，这电线杆上插鸡毛，胆子不小啊。在我们家，我地位还不如案子重要呢。我觉得我俩根本就不适合结婚。你别胡说八道，什么不适合结婚？不适合结婚，适合干什么？适合结拜。你呀、啊，我注意跟小张弄报警器的事了啊，有事打小张电话吧。啊，他在大厅吧？啊，在。喂，赵副局，港口派出所刚刚上报。港口区发现自来水中含有有毒物质，现在已经有几十人出现急性腹泻、呕吐的症状。查到源头了吗？有一处污水汇入，污水来源于港口区的一个化工垃圾处理厂，刘副市长已经在去的路上了。好，我马上过来。刘副市长，城市化工垃圾处理厂是咱们市多年的老厂子了，近期发现污染问题严重，我们已经命令他们停工了。那我问你，为什么港口区的群众会发生中毒现象？刘副市长，我们市局已经组建了环境保护侦查小组，我们会配合环保部门立案侦查。刘副市长，刚才我们去排污口看了一下，这个沉积厂啊根本没有关那个排污口，而且我们对排污口的水质进行了检测，发现这儿的水质啊根本不达标，而且污染严重。刘市长，刚刚负责检测河道下游的同事给我打个电话，现在情况可能比想象中更严重，他们给我发了一段视频，您看一下。
这就是你们说的关亭，啊？刘副市长，我们确实早就对他们下发关亭令了。你下发归下发，落实了吗？啊？这件事情移交公安部门，立案侦查。是。如果是你们环保局内部发生了问题，你环保局局长难辞其咎。刘副市长，刘副市长，刘副市长。我知道雷副市长莅临指导，我来迟了。王站长，环保局已经命令你们停工了，怎么还排放污水啊？雷副市长，我们厂可是处理着全市大小化工厂的化工垃圾啊！如果我们停工了，那全市的化工垃圾就没办法处理了，污染更严重了呀。那你什么意思？这个关停的命令还下发错了？哎，不。韩青，刘副市长，高抬贵手，高抬贵手。我在东洲大酒店订了个包房，还请刘副市长赏光呀。不去。有请我吃饭这个心思，多放在污水处理问题上。啊，我提醒你，王厂长，照你们这么办企业，这企业早晚得关门。你这个厂长这位子，趁早让位吧。赵副局长。所有涉及到污染环境的案子，一定要严审，一个都不许放过。是。你们让老百姓喝你们排放的污水，你有脸吃饭？我如果是你，我都没脸吃饭。张秘书，走。刘副市长，刘副市长。赵副局，王厂长。刘副市长刚才说了，立刻关停。副局，哎，进来。我们对晨曦厂的初厂后弹进行清点，发现了很严重的问题。这个晨曦厂啊，化工垃圾年接收量只有6000吨，但是它去年一年就接收了8000吨，这是严重的超负荷。那还是在全天候使用这套进口设备的基础上。没错，而且这套设备的运行成本特别贵，它处理一吨单氢氨的费用就是在5000到8000块钱。那如果按照最低成本算的话，那他一年的费用就是3000万。这还只是设备成本，难怪王厂长叫苦连天的。这想要降低成本啊，他们也只有非法掩埋这条路了。你马上派人调去晨曦化工厂门口的监控，查找可疑车辆。是。根据您的指示，我排查了晨曦厂附近所有的视频监控，就发现这几辆渣土车是特别可疑的。你看，这几辆车离开晨曦厂之后去了哪？去了城中村，就是博众集团刚刚中标不久正在开发的3号地。你的意思是他们把晨曦厂的废料填埋进了博众集团的施工现场？有这个可能吗？哪个车队的？叫玉峰运输队，这个老板叫左手波，而且特别巧的是5年前啊，有一个玉龙运输队，老板也是这个人。要是没记错的话，天府花园这个项目应该也是5年前开始动工的吧？那你是说这个天府花园下面啊？你们去查一下晨曦厂和博众集团的关系。是是。哎呦，不好意思啊，我这习惯了，我一看着你啊，我就想把钥匙交给你。哎呀，不过你接钥匙的习惯还是没有改。张总还是一如既往的信任我。今非昔比啊，以前曾经是我最信任的保安，现在用不起了。你看您这话说的，我能有今天都靠您的提拔。
梁总，钥匙。相信昨天的事情，大家都已经听说了。为了响应国家治理环境的决心，我市开展了治理环境的专项行动。但是有些企业不仅不配合，反而产生了一些极端反应，甚至险些造成惨剧。这给我们的工作带来了非常大的阻碍啊。今天请大家过来呢，一是要让大家认识到，环境治理是国家整治的重点，每个人都要重视。有困难的可以提困难，有解决方案的提解决方案，好吧，大家都说一下。刘副市长，我们伯仲集团坚决响应市里的号召，今天上午呢，我们就成立了环境自查小组，针对我们集团下属的每个企业进行环境监测，啊，自查自纠。所以我听说，伯仲集团因为建筑材料不达标发生了命案，而且是一尸两命，市局已经立案侦查了，是不是真的呀？梁董事长这个消息够灵通的。是这样啊，天府花园的装修材料不达标这个事情呢，现在在网上已经发酵，影响非常大。市局迫于压力，也立案侦查了，目前尚未有定论。既然是立案侦查，那就说明警方还是掌握了一定的证据。要不，那个张董事长也不会被刑警队请去喝茶了。不过呢，像张董事长这种有责任心的企业家，啊，市局如果仅仅就是因为所谓的舆论压力就要立案就要调查，那是不是太没有原则了？啊，杨董事长，你什么意思呀？你是想干涉警方查案吗？这不敢，我哪敢的干涉这个？我只是为咱们东周企业这个生存空间啊感到担忧。你看啊，这市里头要开展专项活动，我们企业都愿意支持，积极配合，对吧？但是现在是像伯仲集团这种大型企业啊，还有晨曦化工厂这种中小型企业，它其实是没有安全感了呀。现在是也该问问企业实际上啊，企业就是可以的，并且我不能。王厂长，你说你这是何苦呢？小武局，给你们添麻烦了，我也没办法呀。如果这批订单完不成，我们厂要交高额的违约金的。本来我们厂就负债累累，如果全厂的职工都拿不上工资，他们回到市政府去闹，这不又给市里添堵吗？那你想过没有啊？这环境问题是关系到子孙后代的问题啊！为了你们厂眼前的利益，你就拿东周市子孙后代的生活环境来做赌注吗？有舆情压力啊，还是不一样。网络这东西用好了，一定能帮上大忙。对呀，这回这尸检报告给的就是快。哎，你看啊，这个孕妇尸体内确实存在大量的化学残留，这回应该是坐实了吧？看来我们该做点什么了。赵副局，我终于找到你了，你快去找找市委领导吧，说要看你的任免会呢。我也正要找你呢，趁我现在还是东周公安局的副局长，咱们得赶紧行动起来，事实胜于雄辩。挖掘机入场，往前往前，确认挖掘地点，还往前，好好，注意施工安全啊。这个
少注意观察现场施工情况。喂，五军的止血衣放好了吗？嗯，放好了，放好了。车已经给你准备好了，赶快走。哎，你等等，你承诺的给工人的补偿款什么时候能到账啊？你离开东州，这笔款马上到账。啊，你说话算话呀。这么多年承诺你的，我哪样没做到？废话少说，你现在马上走。赵副局，已经两米深了，什么也没发现。地基多深？记得。两米五啊。继续。继续挖。梁董事。嗯？啊，你先去吧。晨曦厂的代持股份协议，我给您带了。这么重要的文件，大白天你拿着晃来晃去，不怕别人看见？啊，我就是想问问，这个现在该怎么处理啊？哦，这么重要的文件，张伯仲应该是放在家里吧？明白。哦，对了，那个什么王府嘴严吗？您放心，我抓着他七寸的。那我先走了，梁董事长。这赵海洋又闹的是哪一出啊？浩杰啊，这是连你们给牵连了。哎呀，我的头都要被赵海洋搞炸了。前两天他拉着刘副市长去晨曦化工垃圾处理厂，查出了非法倾倒化工废料。宋市长要我们环保局检讨监督工作没做好。今天啊，要改挖地了。谢谢。哎呀嘿，停！停停停！别忘了，停下来！别忘！停下来！哎，停下！郝局，王局，我们公安办案，没想到惊动你们住建局和环保局了。赵海洋，你查什么案子？要挖这么深的坑啊？小赵，你好歹打个招呼嘛！我们现在部门互动都要靠网民艾特我们了。哟，二位是来声讨我的吧？你们对我有意见，我完全能理解。等我把东西挖出来，再跟你们赔不是。挖！行行行，停停！你要继续挖，就按正规程序来，不能因为你一个人乱了规矩。郝局，都挖到这个程度了，给个面子。现在要是停了，就把我晾着了。你跟我们打个招呼，给个我们面子吗？停下！
吴国营业后退，后退，疏散人群，重新拉设警戒线，现场取证检测。怎么样，张队？这 ppm 值已经超过5000，我建议立刻疏散人群，然后制定相应的处理计划，应援作战25人。重新拉设警戒线，马上重新填埋，重新填埋。到环保局来协助调查，是让博众集团的人来现场确认。张副局，城镇村工地发现被掩埋的化工废料。继续吧。厂长，我让工人们回去等消息，他们听说你来了，就非要当面听你说。厂长。是啊，厂长，只要你能保证咱们厂能开工，让我们回去等多久都行，我们就等你一句话了。接到银行卡，易先生，明天有笔款到账，到时候给每个工人先发半年的工资。不要大家的一家老小啊，跟着咱们挨饿。你从哪儿弄这么多钱啊？这个你别管了，先收好。在零以上，我们刚刚检测出来，这个土壤已经达到了5000，说明有危害物。我们刚刚检测结果出来的是 pH 值已经达到了12.8，土壤中含有强碱性污染物，具体是什么物质，是否有危害，还得等检测结果出来才能确认。辛苦了，二局长。现在正式向你们道个歉，给你们添麻烦。这以往啊，都是你们把案子移交给我们公安局。今天这个案子我就交给你们了，接下来该是你们环保局和住建局介入了。大书记，这赵海洋这不是胡闹吗？这要是挖出什么化工废料，这不正好说明5000的案子公安局办错了，这不是自己打自己脸吗？刚才环保局长王家勇打电话来问，说这个赵海洋这么干是不是市里受益的？我怎么跟人家解释？这个赵海洋什么时候他能有点全局观？这不是他们公安一家的事儿啊！这的确不是公安一家的事儿，但你现在在会议上谈论赵海洋同志的任免问题，这不就是要让公安一家负责任吗？这一码是一码，我现在说的是。这环保局要不要派人过去？这个时候环保局怎么可以不在现场啊？他们不仅要在场，而且还要积极的配合公安的工作。这个口子已经开了，相关部门就必须到位。江书记，这赵海洋的任免问题怎么处理？老宗啊，你怎么看？闹出这么大的事情来，省委建议赵海洋停职，等候组织决定。既然省里建议，那我们接下来……江书记，我能谈谈我个人的看法吗？你说。我觉得这个时候，赵海洋同志必须要留在岗位上。现在东州人民最关心的电信诈骗案、强拆环境案、网络传销案，这都是赵海洋同志在直接负责呀。
如果这个时候让他下来，那这些案子怎么办？我们公安局怎么向东州老百姓交代？罗姐，你们公安局离了赵海洋就转不动了吗？那这样吧，赵海洋同志呢是我的下属，我是他的直接领导，出了问题理应我来担责，这个责任我来担。罗局长，你是老同志了，不要意气用事嘛。我不是意气用事，我是希望组织上能认真考虑我的个人意见，希望组织上能给年轻人一次机会。一码归一码，赵海洋的事情迟早会有结果，案子市局还可以继续查。小书记，我个人认为赵海洋这个事情最多算是办案不力，免他的职是不是有点太重了？赵海洋，想不想干了？我问你，小子想不想干了？陆局，你别发那么大火嘛，来，多喝点水啊，消消气儿。你今天要是挖不出来呢，咱们公安局的脸往哪儿磕？我这不是挖出来了吗？挖出来怎么了？啊，你有功了，挖出来就没事了。现在东州市一半的政府部门都被你小子给得罪光了，我看你以后怎么开展调查工作。那我挨个上门跟他们道歉还不行吗？道歉道歉就完了？我觉得你小子这段时间最好别出门了，就在咱们市局住啊，我担心你一出门，人家环保局的人就拍你的板砖。陆局啊，没你说的那么严重，我在现场跟王局都解释过了，人命关天，王局非常理解。本来一个月给结果，他跟我说十天之内把所有的监测数据给到咱们公安局。你是不是觉得你这事儿办得还挺漂亮啊？啊，人家吴主任说的是一点都没错，你小子是一点政治觉悟都没有啊。这政治觉悟啊，不得慢慢培养吗？可现在案子到了关键的时刻，我们已经找到了掩埋化工废料的车队。车队老板吐出什么没有？啊，蒋总啊，正在问话。化工厂的案子绝不是孤立的案子，博众集团和晨曦化工厂之间一定有问题。这所有的线索都指向张伯仲，会不会是巧合呀？我们已经对张伯仲采取24小时监控，一旦证据坐实，立刻抓捕。嗯。赵海洋，我提醒你啊，这件事情已经闹得沸沸扬扬了，如果再出什么乱子，别说我，蒋书记也保不了你。卢局，你就放心吧，我一定查得水落石出。安警官，调试好了，这是遥控器，我去下一家了。行，那辛苦了啊。李阿姨啊，你看啊，这个是发射器，这个门口这个呢是信号接收器，这个可以推开，然后这个天线也是可以拔出来的啊。您把这个随身带着，有什么事儿你就按这个键，然后这个接收器就会接收到，就告诉我们了，我们就能来找您了。啊，真先进。哎，平常没事的时候您别按啊。哦，好好好好好。那行，那我就先去下一家了。啊，好好好好。哎，您别送了。好好，阿姨再见啊。啊，谢谢。干嘛呢？半天没声了。我爸和赵副局长又刚上了，在网上都火了。之前两个人赴汤蹈火，这次改海枯石烂了。我看看出什么呢？哼，是他的行事风格。全东州市都找不到这么个领导，敢在网络上这么高调的查案。师傅。赵副局长在生活中是个什么样的人啊？打探领导隐私啊？没有，就总觉得他在针对我爸。他一个警察针对你爸干嘛呀？我爸我最了解了，他所有工程都会到现场盯着的。几年前手底下的人用了一批劣质涂料，我爸二话不说全部重新返工。我爸是从农村里盖房子盖到城里的，
所以房子对他来说就是家的概念，所以他是绝对不可能允许房子建在定时炸弹上的。回来了，你在家呢？吃了吗？没呢，饿了一天了。那你先吃吧。哎，洗手啊。月月呢？去爸妈家了吧。你说这孩子一点都不在乎我这个当爹的，我现在啊在网上那么火，他都不知道打个电话来关心一下。哼，是你还捎带手让别人都知道赵副局长的夫人是怎么成为你利益输送链条上的重要枢纽？你就当没看见呗。这些东西，但凡有些脑子的人啊，都不会信的。你自己说说啊，你都多少天没回来了？爸住院都是自己出的院，还好意思说月月？有其父必有其女。行，你说的都对啊，跟你斗嘴啊，我就没赢过。